乌克兰阻止中国收购马达西奇，将其国有化的后果出现了。为何乌克兰官员认为美国应该赔钱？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最近，乌克兰阻止中国收购马达西奇的后果出现了。据观察者网援引乌克兰媒体报道，有乌克兰政府官员在对一项采访中表示，马达西奇航空公司的国有化对乌克兰造成了严重的经济损失，同时后期还有可能失去一部分中国市场，这也必将造成经济影响。暂且放下乌克兰将赔付中国36亿美元的赔偿金不说，在今后和中国的合作中，可能会对乌方产生更多的经济影响。如果乌克兰遭到中国更多的反制裁，那肯定会陷入严重的财政困境。所以美国应该有责任对乌克兰赔付相应的资金，来帮助乌克兰解决当前所面临的困难。但是美国真的会对乌克兰给予帮助或者赔偿吗？这中间存在的利益关系我们不做文章。之前美国试图为马达西奇寻找下一任买家，但到现在为止并没有着落，也没有给乌克兰做出任何赔偿金。所以说乌克兰也应该要有所准备吧。毕竟不难想到，美国只会帮助对它有价值的群体。如果看不到价值的时候，我想美国自然会找个很好的理由退出。但是对乌克兰的影响可能就不仅仅是退出这么小了。乌克兰一直把美国当作敌对俄罗斯的重要支撑，和俄罗斯也是有了一定的矛盾。尽管俄罗斯表示没有对乌克兰任何针对的想法，但是如果失去美国的支撑，可能无法战胜自己的恐惧心理。所以说，乌克兰不断向美国政府靠拢，却不明白自己逐渐变成了一个小丑。有乌克兰经济学者认为，乌克兰政府的举措真的是愚蠢至极，这对于今天的乌克兰来说，付出了无比沉重的代价。中国是乌克兰重要的国际贸易出口国，乌克兰的坦克发动机、空中加油机、船用燃气轮机及其农产品都是由中国购买。一旦有中国企业抵制乌产品情况出现的话，那将对乌克兰造成不可估量的损失。如今的乌克兰已经成为了美国名副其实的棋子，进退两难。中方外交部明确表示，中国的企业不接受任何无端的损失，要求乌克兰能够依法维护中国投资者的合法权益，做错的事情必须承担责任和后果。希望乌克兰能够早日走出困境，找回新的发展方向。为何拜登前脚邀请普京会晤认怂，后脚就直接对俄罗斯发出制裁，还至少要驱逐10名外交官？拜登这回什么意思？据彭博社15日消息，美国有知情人士透露，最少在当地时间的周4，美国将会宣布对俄罗斯制裁，其中对象包括10几个个人和大约20家实体。其中最为严重的就是不仅制裁了俄罗斯政府的官员和情报机构的官员，还会驱逐至少10名的俄罗斯官员和外交官。注意，这里美媒用的是驱逐2个字，这是自从上次拜登骂普京是杀手，俄罗斯直接撤回了自己的驻美大使后，俄罗斯外交官再次离开美国，而且还是被美国使用驱逐这样的词语。美国这边难道是想要和俄罗斯彻底撕破脸吗？但拜登在4月13日的时候还亲自给普京打电话认怂，并且要邀请普京到第三方国家进行会晤，讨论美俄之间的关系，并对世界局势进行沟通，特别是乌克兰和伊朗的问题。原本是眼看着俄罗斯似乎要更胜一筹，两国之间的关系可能也会稍微缓和一点，但是如今这么一看，美国果然最是喜欢变脸的。不过这次拜登究竟是什么意思？为什么前脚邀请普京会晤，后脚就对俄罗斯发出制裁，还要驱逐至少10名俄罗斯在美官员？在两国刚刚谈好准备约见会谈的时候，美国却突然制裁了俄罗斯的官员，并且使用的驱逐这样毫不客气的词语，所能打的主意就有点意思了。最近乌克兰和俄罗斯之间的局势越来越紧张，大有战争会一触即发的架势。特别是俄罗斯已经对乌克兰发出了威胁，一旦战起务必灭国。虽然说真打起来俄罗斯压力必然很大，但是俄罗斯从来不是畏首畏尾行事风格，所以说得出俄罗斯就做得到，即便后果很严重。这一点拜登也是了解的，所以拜登才会主动打电话给俄罗斯，想要缓和两国之间紧张的局势。这不是因为要保护乌克兰，而是因为一旦乌克兰被灭了，俄罗斯下一个目标就会是美国，这对美国现阶段来说不仅没有好处，反而会被中俄一起借机针对。所以拜登制裁俄罗斯的意思也很简单，美国也要脸。最近乌克兰在黑海挑衅俄罗斯，美国军舰也跑去凑热闹，结果最后却灰溜溜的走了。其次，美国之前因为主动向俄罗斯示好，众多媒体纷纷报道此事，说美国这回害怕了，
再加上美国之前说俄罗斯干涉美国选举一事，综合一下，美国干脆就继续把这个锅给俄罗斯扣严实了，起码能表示一下美国从来不怕俄罗斯这样的意思。不过对于美国的制裁，俄罗斯总统助理尤里乌沙科夫表示，如果美国在改善两国关系的情况下依然对俄发起制裁，那么俄罗斯必将用最强硬的手段回击。为什么美国媒体要发出强烈警告？美国一旦明确对华战略信息，为何会必将引起中国大陆的强势反击？近日，新华网转载了美国《纽约时报》的一篇文章，这篇文章是美媒针对美国近段时间提起的抛弃战略模糊这一想法而发出的警告，明确表示美国抛弃战略模糊这项决定是错误的，因为这样一来，中美之间再无回旋余地，到时候必将引起中国的强势进攻，并且有美国官员同样表示，现在不能小看中国，中国大陆有能力在美国一旦明确了对华战略信息后，快速收回台岛。在去年9月，美国现任外交学会会长理查德曾说过，美国对华战略模糊的政策已经寿终正寝，这个观点再次被美国前国防部长和中情局局长的罗伯特盖茨又说了出来，并且明确表示赞同，认为美国现在必须要放弃长期以来的模糊战略，明确对外表示，一旦中国敢动武，美国必将出兵支援。说实话，战略模糊这一词，说实话用的确实好，明明白白的把美国多年动作的逻辑凝聚在这短短的4个字中间。战略模糊是美国在对待中国内政问题上的干涉手段。其一，虽然卖装备给声援，但是从来不给岛内任何会帮助岛内动武的明确信息。所以美国这么多年一直干涉中国内政，在国际上虽然明确承认只有一个中国的事实，却在背后一直为岛内的魑魅魍魉提供政治和军事的支持，着实展现了什么叫嘴上说一套，手里做一套，说句世界驰名双标毫不为过。其二，随着中国实力越来越强盛，在世界上存在感也越来越强，美国这一套开始不好使了，因为中国对美国的容忍度越来越低了，一旦美国把准地线，就特别容易引起中国的军事误判，这是美国不想要的。美国想要的是在中国周边动手动脚，能明明白白地压制中国，就像日本对待美国一样。所以美国最近这段时间针对中国的动作越来越没有下限，明明白白地在鼓动两国交战，因为美国知道现在压不下中国，以后就再也没有机会了。不过很显然，美国依然打错主意了，因为一旦美军明确对华战略信息，那么中国大陆必将收复台岛，就像是美媒发出的警告一样，中国站起来了，将不会再任人欺凌，中国已经有能力维护国家主权。如果美国继续干涉中国内政，那么中国必将发起强势反击。当然，中国一向是以和平发展为基础道路，只要美国愿意收手，那么中国绝对不会率先动武。如果美国确实想要挑战一下，中国自当奉陪。